这个唐家山那个堰塞湖啊，基本上是按照水利部的技术方案在走，就是泄流槽啊，它的冲刷情况，也基本上都是按照这个泄流方这个原来确定的技术方案在走。应该说上一个阶段是比较好的，那么现在下一个阶段怎么样发展，就要静观其变了。我认为呢，下一个阶段一个方面呢，就是1/3溃坝这个绵阳城市撤离的人员，要全部在绵阳市委的市政府的组织下把它这个撤离好，因为这几天是最重要的。另外一个方面呢，就是要看唐家山的这个我们这个泄流槽啊，它不断的变化的情况啊，根据变化的情况再做出下一个阶段，包括这个人员撤迁啊、工程实施这些方面的一些技术性的判断。目前，唐家山堰塞湖的泄流已经进入了关键状态，有关部门和人员正在进行24小时的密切监测，以做好预警预报工作。对于下游民众来说，做好风险的防范还是必不可少的。中央台记者任有卫、杨小刚从绵阳发回的报道。近两天，中国南方的湖南、广西、浙江等多个省区迎来了大范围的强降雨，各地防汛部门严阵以待，加强对山体滑坡、泥石流等灾害的防范。从9号开始，湖南省娄底、怀化、邵阳、永州等地降下大到暴雨，其中娄底的降雨量最大，超过了150毫米。持续的暴雨造成了部分地区的山体滑坡，一些公路和输电线路受损。当地气象部门预报，明后两天湖南的降雨强度将会有所减弱，但是从12号到14号，湖南还将有一次自西向东的降雨过程。目前湖南各水电站水库已经暂止蓄水，洞庭湖也加紧采取直排方式泄洪。强降雨还造成了广西漓江水位上涨，在桂林市的象山公园，记者看到洪水已经完全淹没了原来的象鼻山旁边低矮的观景平台。为了游客的安全，公园采取了暂时封园的措施。暴雨还袭击了广东部分地区，造成江门、台山市16个乡镇受灾，广东省两天内安全转移群众21373人。针对重大雨情，安徽黄山、休宁等地9号都发布了最高级别的暴雨红色预警，预计未来24小时个别地区的雨势还将增强。气象部门提醒，山区容易出现山洪、泥石流等地质灾害，各地相关部门要及时做好应对的措施。此外，江西、安徽等地已经启动了重大气象灾害预警应急预案3级响应，加强对山洪、地质灾害易发区及并险水库等的监测和防范。好，继续来关注一下奥运圣火的传递。今天早上的8点多，奥运圣火开始在云南丽江进行传递。起跑仪式上，全体人员为汶川大地震遇难同胞默哀1分钟。第一棒由2个特殊的孩子完成，一位是来自四川汶川灾区的羌族女孩张子兰，另外一位则是1996年在丽江地震当天出生的纳西族男孩何振生。丽江具有悠久的历史，是滇西北政治经济文化中心，是汉唐时代通往西藏和印度等地的南方丝绸之路和茶马古道上的重要集散地。1996年，丽江遭遇了大地震，在各界的支持下，丽江将自己打造成一座崭新的国际旅游城市。汶川大地震之后，丽江立即组织医疗救援分队赶赴灾区，并且积极参与灾区重建，接受灾区孤儿。今天的传递活动中，还有几位刚从四川灾区回来的抗震救灾英雄火炬手。祥云火炬穿越丽江市人民广场、世界记忆遗产公园等景点之后，来到了玉龙雪山下的天然大牧场甘海子草甸，进入城外传递，终点在甘海子1号停车场。丽江市火炬接力总里程为8.9公里，来自15个民族的208名火炬手参与火炬接力。好，这一时段中国新闻就是这样。井冈山下后，万里不思游，神奇灵秀地，天下九华山，安徽九华山。林都伊春，森林氧吧。Thank you.
了世界自然遗产，三江并流，怒江、澜沧江、金沙江在这里汇聚。这里同时也拥有世界文化遗产丽江古城和世界记忆遗产东巴文化。今天跟随着火炬，人们也再一次领略了兼有水乡之容、山城之貌的丽江古城的风韵。一起来看看今天火炬传递的情况。清晨7点钟，已经有众多民众聚集在丽江市人民广场为奥运火炬接力加油助威了。那么上午8点钟整，起跑仪式在丽江市人民广场举行。仪式开始之前，现场有3000多名各族民众跳起了欢快的民族集体舞打跳。我们可以看到，把现场的气氛渲染得十分的热烈。上午8点11分，来自四川汶川灾区13岁的张子兰和96年丽江地震时出生的丽江纳西族男孩何振生高举奥林匹克圣火，携手并肩开始了奥运圣火在丽江的传递。手棒火炬手中的张子兰是从四川灾区到丽江学习的40多个羌族儿童中的一员，目前他就读于丽江民族孤儿学校。何振生则是在1996年2月3号丽江地震中出生的纳西族孩子。你是从四川过来的吧？是的。你现在在这里怎么样感觉？过得很好，这里的人都对我们很好，丽江人民很好的。四川的小朋友们，你们要加强，祝你们筹建美好的校园。我想对他们说，让他们坚强一点，我们一定会把家园建得更美好的。我们知道，今天的丽江是一座1996年地震后重建的新城市，而现在的四川则是刚刚发生地震的灾区。由来自这两个新老镇区的少数民族儿童携手传递火炬，意义深远。一方面是表达了云南人民与四川灾区同胞心连心的深厚感情，传递温暖和爱心，而另一方面则寓意着丽江乃至全中国、全世界将与四川手牵手，共同奔向美好的明天。第7棒火炬手，大家看到了这位女士叫黄小杰，她是一位纳西族姑娘，也是首届丽江的形象大使。曾经经历过丽江大地震的她，也鼓励灾区的同胞战胜困难。我们是96年23大地震的时候我经历过，我想跟他们说的是，我们感同身受，然后我们共同努力战胜这个困难，没有什么困难能够压倒我们，一起加油。在丽江8.9公里的火炬接力路线中，丽江各族人民打出了情系灾区、传递真情、汶川加油等标语，鼓励灾区人民。今天一共有来自15个民族的208名火炬手参与了火炬接力。而在今天的火炬手进行交接时，我们看到最常见的一个动作就是两位火炬手互相击掌，心手相连，代表着爱心传递。火炬手们要用这样一个既简单又有力的手势告诉世界，为灾区的人民加油，为中国加油，奥运加油。今天的丽江的火炬传递是分为城内和城外两部分。城内呢是重点展示以东巴文化、纳西风情为主的人文景观，而到城外，在玉龙雪山的脚下，则突出展示丽江优美的自然风光。上午10点30分，奥运圣火以车载的方式转场至丽江市著名景点玉龙雪山脚下的甘海子草甸，进行约4公里的传递。甘海子草甸是位于玉龙山的东麓，它是一个天然的大牧场，也是高原湖泊干涸后形成的高山草甸。上午10点59分，随着最后一棒火炬手杨一奔点燃圣火盆，北京奥运火炬接力丽江站的传递活动圆满结束了。我们来说说丽江。对于久居都市的人们来说，来到丽江就像来到了另外一个世界。它是世人眼中的人间净土，是游客心中的旅游天堂。来到这里，很多人都是乐不思蜀，更有一些人选择留在这里，把丽江作为他们的第二故乡。水是丽江的血脉，是这座古城的魂。清晨，当清凉的河水冲刷着石板路，泛着微微的晨光，纳西族妇女的清扫揭开了古城一天的序幕。随着阳光的逐渐显露，古城的店铺也开始了忙碌。杜平是这家餐厅的老板。2000年，他以游客的身份第一次来到丽江，爱上丽江的悠闲和古朴，从此再也没有离开。
这儿表面上是一种很放松很放松的生活，但是实际给我的概念就是每天都不同。嗯，因为这儿有26个少数民族，然后他的服装，从我自己的专业来讲，还有他的音乐，我都觉得每天我都可以接触到不同的东西。我觉得在这儿的生活是我觉得一种有创意的生活。学美术的杜平将自己的画笔停留在了丽江，也把儿子带到了丽江。我来这儿，我可以给他一个非常非常美好的童年，然后之后的 N 多教育，我倒是想尝试，就是说属于他的一种不同的东西。他很放松，但是同时他又很专注，所以我觉得丽江好就好在他给我们动，然后也给我们静。丽江是多面的，动静之间，古老和现代，悠闲和匆忙，都在于个人的感受。中午时分，古城渐渐热闹起来，散落在青石板街道两旁的各种小店，纳西族妇女在门口摆卖的零食，还有小桥流水的风情，都是让游客流连忘返、放慢脚步的理由。抬眼即见的玉龙雪山，也是这座小城不可错过的风景。好了，各位贵宾，现在呢，我们已经来到了丽江古城的入口处。那看我的身后，大家已经看到了，身后呢是漂亮的水车，我们当地人呢把它称之为慈母水车，也叫情人水车。丽江的导游很尽职，如果你不想走寻常参观路线，他们会带着你寻幽探秘，去感受古城热闹之外的寂静，了解纳西族寻常人家的生活。我今天带你来这个地方呢，其实一般情况下游客都不会来到，它是一个保存非常完整的纳西族的重点保护民居，一个很典型的四合院，说不定如果运气好呢，我们还可以去找找看那个老奶奶，去聊一聊。奶奶你好。你好，我们是中央电视台的。嗯，谢谢。您今年多少岁数了？我今年满87了。哦，87了。您那房子有多少年了呀？128年了。现在你都在家里做些什么呢？我做活扫地，把子打扫这些搞呢。身体还挺好的。身体好呢。看您这房子保护的都挺好的。挺好的。家里住着几口人住在这儿？其实我们娃娃是一般的在外面的，20几个呢。这其实咱是离家是5个人。20几个娃娃都在外头。北京了、福建了、昆明了，一般的在外面的。于奶奶是典型的纳西族妇女，日常生活习惯并没有随着古城越来越浓的商业气息有丝毫改变。她的家是一座传统的一进两院的纳西庭院，黛色的六合门，被年岁磨去花纹的柱墩，青灰色屋檐，宅院118年前的模样依然清晰。古城东侧和南侧是纳西族的居民区，在这里我们可以近距离地感受和接触到他们的日常生活。这里是丽江古城南侧光义街的一条小巷，在这个小巷有一个很有名的三眼井，那第一眼井呢是当地人直接用来饮用的，第二眼井呢是用来洗菜的，第三眼井呢是用来洗衣裳的。这个井已经有800多年的历史了。从这个小小的生活细节上，我们就可以看出纳西族在很早的时候就知道合理的利用水资源来保护自己身边居住的环境。古城的居民啊，有没有安那个自来水？都有安自来水。那你们怎么还习惯到这儿来这个洗菜？一个是因为几百年来已经形成这样的生活习惯了，所以在当地吧，无论洗衣服啊、喝水啊、洗菜都喜欢来这边。从用水的方式和习惯上，我们真正感受到纳西族人很重视传统，也重视传统的传承。纳西古乐正是这一传承的瑰宝。走进古城的夜晚，你就走进了纳西古乐。每天晚上的8点到9点半都会上演纳西古乐，这个与古城同样闻名的乐团由老中青三代演奏者组成，其中有5位八旬老者，年龄最大的86岁，他们手中的乐器都是传承好几代的古物，演奏的曲目也都是原汁原味的唐宋时期作品，有风流天子李隆基所唱的《紫薇八卦舞曲》，李煜的《浪淘沙》，宋代的《水龙吟》等等。有人说没听过纳西古乐不算来过丽江，没见到宣科不算听过纳西古乐，这是纳西人给这位向世界传播纳西古乐的老人做出的最高评价。以后有没有办法延续下去？如果像这样的一模一样的延续下去是可能不行了。因为人不在了，人不在了嘛，就不有那个味道了嘛。
但是要变成另外一类的纳西古乐延续下去是肯定的，因为我们已经打造了一个品牌了嘛。走出宣科们的乐堂，星光璀璨的丽江古城里，不经意间就会听到某处一个纳西族的小伙子在用他的方式去演绎纳西族的音乐。我们再来看看今天网友们对他们心中的丽江都有哪些描述。来自天涯社区的网友 Happy Monkey 说，丽江是茶马古道上的风情之都，800年前元世祖忽必烈进攻南宋，渡过金沙江，占领了丽江，自此丽江就闻名于天下，著名的茶马古道从此而诞生。搜狐社区的网友说，丽江是上帝遗留在世界上的人间仙境，他说，鸟儿在白云间鸣叫，牛羊在鲜花中徜徉，人们在古桥流水边悠闲，阳光照耀着生命的年轮，雪山洗涤着灵魂的尘埃，把这些统统加在一起，这就是丽江。好，欢迎各位继续跟着圣火看中国。那么在今天丽江的火炬手中，有一位是来自普米族的小伙子，他叫何善武。普米族呢是丽江自古以来的居民，在这里也形成了东巴文化，被列为世界记忆遗产。何善武说，作为一名纳西语的播音员，他是在代表33600名普米族同胞，在传递象征和平友谊的奥运圣火，他要把东巴文化更好地传承下去。唱歌的小伙子就是何善武，普米族，老家在云南省玉龙县宝山乡。东巴宫是他从农村出来闯天下时站稳脚跟的地方，虽然现在他找到了固定的工作，但这里仍然是他最好的学习场所。我觉得这个纳西族的许多东西，特别是民间的一些民歌，太有价值了，我就拼命的去学这个。学了这个以后，我觉得我在纳西话也慢慢的认识的比较全面，后面就我就靠了那个广播电台，这些我们纳西文是我们电台和电视台里面经常用，就是我们就是用这个文字来唱编。阿约好居舍赞美好事公认安个古代的纳西族歌吧。何善武现在是玉龙县电视台的一名纳西语播音员，每次用纳西语向家乡父老传递外界的新鲜事儿，何善武很有成就感。普米族是丽江的世居民族，这次当选为火炬手，何善武代表丽江的普米族同胞参与奥运。今天何善武担任了北京奥运火炬在丽江传递的第166棒火炬手。他说，他这个少数民族语的播音员汉语表达并不流利，表达心中的想法歌声来得更直接。我在日车过马古啊，那心子错嘎嘛手哎，俄略老白这么手哎，自言弄不家么手哎。在云南，丽江也被称作是足球之乡。一位纳西族的朋友告诉我们，每年初一的比赛一开始呢，家家户户男女老少都会来看足球，场内可以说是你来我往，场外是人头攒动，喊声阵阵，热闹非凡。人不禁要问，在一个边远的少数民族古镇的男女老少为什么会如此喜爱足球运动？原来啊，上个世纪的30-40年代，丽江机场的一群老外把足球运动传到了这里，从此丽江人就爱上了足球。纳西人生性好动，尤其喜欢剧烈的体育运动，古时候以跑马射箭等军事体育为主，解放以后足球等现代体育项目渐渐兴起，蔚成充满活力的高原体育风。每早每晚出宫前后，年轻人的心便迷失在大大小小的球场中，
不论母亲们如何呼唤，也唤不回来。从我们小时候到父辈，到甚至我们爷爷啊这一辈，都是我们李家子是非常的喜欢足球。有三个儿子呢，比较大的就拿橡皮球，这么大一个，中的一个，小的一个，每人发了一个，这样成长起来的。无从考证是不是一群外国人把足球带到了丽江，但确凿的是，上世纪二三十年代，足球在丽江已经风行。那个时候，丽江没有皮质足球，大家踢的是过年杀猪留下来的猪碎跑，把充了气的猪膀胱用破布棉线包裹起来，就成了一个简易的足球。1936年，丽江制革师刘轩缝制出皮质充气足球，这是丽江第一个真正接近现代足球的足球。但是这种球的价格非常昂贵，一般人是不敢奢望的。解放后，丽江终于有了正规的足球。在丽江人看来，喜欢足球是一件再正常不过的事儿了。在球场上，常常都可以看到父子相携、兄弟同场的情景。在丽江呢，几乎所有的村寨都有自己的足球队，随便的一片草地或者一块沙土场，都可以成为足球爱好者们的活动场所。丽江男子爱足球，女子也不甘落后。他们穿着披星戴月的传统服装，在雪山的映衬下，显得格外英姿飒爽。要锻炼身体呗，对，身体有里面，我骨头喜欢了嘛。曾经纳西人踢球讲究一个勇敢，不太看重配合技术。评价一场赛事，不问谁输谁赢，只问谁家勇敢。如果一人带球，另一人封堵，他不屑过人而猛射一大脚，如果能将对方射倒，那就成为荣耀之事。现在踢足球，男子比赛已经很规范，女子比赛仍然注重的是娱乐。刚才我进球了，这是我第一次踢起足球，而且是在第一次在风景那么秀丽的地方和一群那么热情的纳西族妇女在踢球。我们没有专业的足球场，也不是专业的运动员，但是体育运动就是这样，只要你参与到其中去，融入进去，你就可以感觉到它的无穷魅力。现在的丽江城每一所学校都有足球课程和业余足球训练班，一到放学，孩子们都争先恐后地奔向绿茵场。带球、垫球，简单的足球技巧，孩子们都会一两招。在这些孩子中间，可能正在孕育着明日的世界级足球巨星。丽江的传递结束了，北京奥运圣火明天将会前往迪庆藏族自治州的香格里拉继续传递。也欢迎您明天跟随我们的节目走进神秘的香格里拉。观众朋友，明天见。Like a star.